一起来看精彩短剧《治愈系夫人力拔山河》故事解说。为救治患上骨髓异常综合征的男友赵磊，陈瑶付出了巨大的牺牲。她强行增重60斤，达标后为赵磊捐献骨髓，在病床上连续抽血4小时。赵磊养病期间，陈瑶一人扛起2人的事业，日夜改方案，陪客户应酬，跑遍各地维系资源，哪怕喝到胃出血，双脚磨满水泡，也始终默默坚持，从未抱怨。他本以为真心付出能换来相守，可赵磊病愈康复，事业稳定后，却狠心背叛了他，和陈瑶最好的闺蜜杨文静悄悄领证结婚，彻底击碎了陈瑶的所有期待。面对陈瑶的质问，赵磊毫无愧疚，态度冷漠又自私。他表示陈瑶的付出全是自愿，自己从未逼迫。如今他事业有成，而陈瑶身无分文，家中还有年迈体弱的奶奶需要照料，两人早已不相匹配，果断提出分开。一旁的杨文静更是肆意嘲讽陈瑶，自诩家境、样貌都优于陈瑶，直言任何人都会做出最优选择。随后赵磊强行索要陈瑶的工作手机，想要独占他辛苦维系的全部客户资源。陈瑶急忙阻拦，向两人讨要5万块提成，这笔钱是他预留下来给奶奶买药的救命钱。可赵磊和杨文静态度强硬，不仅分文不给，还执意要抢走他的手机和客户资源。陈瑶死死护住手机，明确告知对方，所有客户和订单都是他亲自对接，辛苦敲定，想要资源只能自己重新洽谈。双方争执不休，彻底撕破脸面，不欢而散。彼时的陈瑶陷入绝境，奶奶的药物即将耗尽，身无分文的她急需赚钱救命，走投无路的她只能放下争执，外出寻找工作，勉强维持生计。就在陈瑶外出求职的路上，偶遇一场突发意外，一位老奶奶的孙子浩浩身处险境，陈瑶毫不犹豫挺身而出，及时护住孩子，成功救下了浩浩。老奶奶看着安然无恙的孙子，满心感激，执意要答谢陈瑶。陈瑶婉言拒绝，一心只想抓紧时间找工作，准备转身离开。老奶奶却心生诧异，她的孙子浩浩患有重度自闭症，性格极度孤僻，平日里抗拒所有陌生人的触碰，就连专业医生都难以靠近。可这一次，浩浩却主动牵住了陈瑶的手，没有丝毫抵触与胆怯。老奶奶观察到陈瑶体格健硕，沉稳可靠，认定他是能让浩浩安心的人，当即提出聘请陈瑶专职照顾浩浩，开出包吃包住、月薪20万的优厚待遇。高额薪资让陈瑶十分震惊，她连忙推脱，坦言自己不是专业医护人员，也没有带小孩的经验，担心无法胜任。老奶奶并不在意专业技能，她明确表示，高薪买下的是陈瑶能安抚浩浩的特殊气场，同时承诺会全程陪同照料孩子。20万的月薪足以解决奶奶的医药费，缓解燃眉之急。陈瑶思索过后，果断答应了这份工作。上岗后，老奶奶当众明确，陈瑶是自己亲自聘请的专人，她的话等同于自己的指令，家中所有人都必须听从配合。彼时的浩浩已经2天不肯进食，身体日渐虚弱，医生多次警示，长期拒食会严重损伤身体健康。罗家为了调理浩浩的饮食，先后更换7位5星级厨师，按照米其林标准制作餐食，依旧无法让浩浩开口吃饭，全家人束手无策，满心焦虑。陈瑶见状主动请缨，她表示自己常年照顾胃口不佳的奶奶，擅长变换花样做饭，懂得调理食欲不振的情况。在场众人都不看好，认为5星级大厨都解决不了的问题，毫无经验的陈瑶根本无法完成，只当她白费力气。陈瑶没有辩解，温柔耐心地陪伴浩浩，拿出小熊玩偶同具引导，让浩浩先让小熊品尝饭菜，再自己进食。出乎意料的是，孤僻沉默的浩浩竟然真的张嘴吃饭，进食过后还主动开口说了还要2个字。浩浩的父亲罗振华听到孩子说话，满心激动，医生及时赶来检查，明确表示浩浩的安全反应、主动表达能力都显著提升，是自闭症大幅好转的重要信号，足以证明陈瑶对孩子有极强的正向引导，建议长期保留他的照护岗位。老奶奶欣喜不已，直言陈瑶是罗家的福星。但谨慎的罗振华并未完全放下戒备，他对陈瑶做了全面背调，得知陈瑶24岁，是设计院高材生，家中有体弱多病的奶奶需要照料，此前和男友合伙创业，却惨遭背叛，净身出户。罗振华坦诚告知陈瑶，豪门对贴身照料孩子的员工做背调是基本规矩，他只给陈瑶1个月试用期，考核不达标便要立刻离职。陈瑶头脑清醒，他只求薪资救命，当即提出条件，无论自己是否通过试用期，当月20万薪资必须足额发放。罗振华爽快应允。在陈瑶的悉心陪伴下，浩浩的状态一日好过一日，
笑容和话语比过去半年还要多。罗家上下都真切看到了孩子的转变，平静的生活很快被打破。浩浩的亲生母亲文倩突然上门，情绪激动地索要孩子的抚养权。众人皆知，浩浩的自闭症皆因文倩而起。当年文倩生下浩浩不久，便执意离婚，抛弃孩子。后续文家落败，他多次利用孩子向罗家索要钱财，甚至曾将年幼的浩浩独自锁在车内1小时。这场伤害直接导致孩子封闭内心，患上自闭症。听闻浩浩的遭遇，陈瑶感同身受。他幼时同样遭遇父母离异，被留给奶奶抚养，无人顾及冷暖，常年独自封闭在家，和曾经的浩浩一模一样。罗振华见状，顺势安排考验，只要陈瑶能拦住文倩，不让他刺激伤害浩浩，就算顺利通过试用期。老奶奶不愿陈瑶为难，连忙劝阻儿子，陈瑶却主动接下责任，表示保护浩浩是自己的本职工作。门外的文倩愈发暴躁，仗着自己是生母的身份，厉声呵斥佣人，强行要求进门。陈瑶独自出门对峙，冷静告知文倩，浩浩发自内心惧怕他，见到他便情绪崩溃，他根本不配做孩子的母亲，同时警告他立刻驾车离开。文倩不仅不听劝阻，还出言辱骂，刻意挑衅，扬言就算开车碾过陈瑶，也要进门见孩子。话音落下，文倩直接启动车辆冲向陈瑶，态度疯狂极端。危急时刻，陈瑶纹丝不动，凭借超强的力量稳稳抵住车身，硬生生逼停车辆。这一幕彻底震慑了嚣张跋扈的文倩，让她瞬间慌了心神。陈瑶再次给出警告，只要文倩承诺永不靠近骚扰浩浩，便可平安离开。心有不甘的文倩不肯妥协，当场打电话召集人手，打算带人上门闹事，逼迫罗家妥协。罗振华准备亲自出面处理，被陈瑶拦下。陈瑶表示自己拿了罗家的薪资，就会尽责守护孩子。独自迎战赶来的一众打手，一众壮汉轮番上前围攻，全都被陈瑶轻松制服，无人能近身。在场众人无不震惊，感慨陈瑶看似普通，实则是深藏不露的高手。落败的文倩依旧不肯罢休，陈瑶拿出提前准备好的承诺书，要求他签字保证永不私自接近浩浩，不以孩子为由索要钱财，不再骚扰罗家众人。文倩誓死不肯签字，叫嚣自己是孩子生母，无人能约束。陈瑶当即建议罗振华，文倩明知孩子患有自闭症，还刻意上门刺激，情绪和精神状态极不稳定，应当安排专业精神科医生做鉴定。文倩暴怒不止，怒斥陈瑶挑事，罗振华偏袒外人，还扬言曝光罗家黑料。罗振华不为所动，坚持全程录像，依规做精神诊断，同时将所有闹事人员移交警察局处理。风波彻底平息，家里重归宁静。浩浩主动贴近陈瑶，呼唤阿姨。陈瑶温柔抱住孩子，轻声安抚他，欺负他的坏人已经被赶走，自己会一直守护在他身边。老奶奶满心欣慰，再次认可陈瑶的人品与能力。罗家按照约定，提前预支20万薪资给陈瑶，彻底解决了奶奶的医药费难题，同时正式聘用陈瑶为长期保姆。安顿好一切后，陈瑶向罗振华请假，想要回乡探望许久未见的奶奶。浩浩舍不得陈瑶，哭闹着不肯让他离开。罗振华见状，决定带着浩浩一同陪同陈瑶回乡，既让孩子体验乡下生活，也能照料陈瑶和他的奶奶。出发前夕，罗振华临时接到公司会议，需要折返处理工作。他再三叮嘱陈瑶带着孩子就近游玩，收敛戾气，切勿闯祸。陈瑶郑重答应。两人在街边游玩时，浩浩看中了活动奖品限量款小熊书包，活动规则为一拳打出999分即可免费领奖。现场多名健身达人挑战，最高分仅900分，无人成功。路人也纷纷嘲讽陈瑶不自量力。陈瑶没有过多辩解，直接上前挑战，一举打出满分，成功赢下书包。全程被暗中守护的罗氏法律顾问林律师看在眼里。就在这时，赵磊和杨文静突然出现，看着如今做保姆的陈瑶，满脸嘲讽鄙夷。赵磊得意炫耀，陈瑶当初辛苦谈下的500万订单，如今归自己所有。他已经和孙总敲定签约时间，没有陈瑶，他照样能站稳脚跟，拿下大单。杨文静在一旁吹捧赵磊，赵磊心情大好，许诺为他买下心仪的限量包包，畅享暴富后的生活。面对两人的刻意挑衅，陈瑶态度淡然，表示彼此早已两不相干。赵磊见陈瑶不为所动，愈发嚣张，甚至上前意欲动手。待命的林律师立刻上前阻拦，表明自己是罗振华专属律师，现场有监控和证人，敢动手将依法追责。得知对方是首富麾下律师，赵磊和杨文静瞬间慌神。陈瑶趁机说明两人拖欠自己5万块买药提成的事实，
林律师表示证据齐全，稳赢官司。赵磊迫于压力，当场全额归还欠款。林律师严肃警告二人，严禁再次骚扰陈瑶，否则绝不姑息。两人表面服软，内心依旧不服，暗自笃定只要签下500万订单，就能跻身上流，无需畏惧罗家。当晚，罗振华得知白天的插曲，询问陈瑶是否需要自己出手，直接断掉对方合作。陈瑶坦然拒绝，他笃定孙总为人正直，看重人品，绝不会与忘恩负义的赵磊合作。次日，赵磊准时赴约签约。孙总见陈瑶缺席，当即询问其去向。赵磊谎称陈瑶生病休假，假意替公司体恤员工。孙总随口夸赞陈瑶踏实负责，人品出众，远比贪图享乐的人靠谱，叮嘱赵磊好好珍惜。赵磊尴尬催促签约。孙总翻看合同后，发现缺少了当初和陈瑶敲定的附加条款，项目所有后续流程必须由陈瑶本人跟进，否则合作作废。赵磊连忙辩解，谁跟进项目都一样，自己团队可全权负责。但孙总明确表示，自己合作看重的是人品与靠谱的人，他只信任陈瑶。孙总勒令赵磊立刻联系陈瑶到场，否则直接终止合作。赵磊被迫致电陈瑶，假意承诺结算提成，催促他赶来签约。早已看透两人的陈瑶淡然拒绝，如今的他早已不缺钱财，无需再妥协退让。赵磊只能再次向孙总抹黑陈瑶，谎称他散漫不负责任。孙总通过对话彻底看清两人过河拆桥的本性，怒斥二人靠着陈瑶拿下资源，转头辞退功臣，人品败坏，今日能欺瞒合伙人，明日便能敷衍项目。当即下令送客，彻底终止合作，并让人给两人相应教训。500万订单彻底泡汤。赵磊和杨文静互相指责，撕破脸皮，一致将过错归咎于陈瑶。不甘心落败的两人决定前往乡下找陈瑶索要500万赔偿。此时的陈瑶正带着罗振华浩浩回乡，途中山路崎岖，一头野猪突然拦路，随行人员心生畏惧，打算折返。陈瑶冷静下车，利落解决野猪，化解危险，引得浩浩满心崇拜。回到老家，奶奶见到许久未见的孙女，满心欢喜，嗔怪他乱花钱买礼品。陈瑶温柔安抚奶奶，告知自己找了高薪稳定的工作，这些补品都是为了给奶奶调养身体。奶奶看着乖巧的浩浩，误以为是陈瑶的孩子。陈瑶连忙解释是老板的孩子，同时介绍了罗振华。奶奶见罗振华气质出众，温文儒雅，悄悄询问其是否单身。罗振华坦诚自己早已离婚，目前单身。陈瑶瞬间羞涩不已，连忙打断奶奶的问话。邻居王婶上门串门，随口提及陈瑶与赵磊的婚约，疑惑他为何带回其他男人。奶奶这才得知赵磊早已获杨文静领证结婚，瞬间情绪激动，满心心疼。陈瑶耐心安抚奶奶，劝说她放下过往，自己如今过得很好。话音刚落，赵磊和杨文静怒气冲冲上门，当着全村乡亲的面颠倒黑白，哭诉陈瑶恶意毁掉自己的500万生意，要求陈瑶赔偿损失，引得部分村民片面附和。陈瑶让奶奶和罗振华进屋休息，独自当众还原全部真相。他细数自己增重捐髓，通宵工作，陪酒拼单，磨破双脚拼下全部事业的付出，控诉赵磊病愈后背叛自己，抢走资源，拖欠救命钱的卑劣行径。奶奶听完孙女的委屈，心疼落泪，当众怒斥赵磊忘恩负义。村民们得知真相后，纷纷调转态度，指责赵磊、杨文静恩将仇报，上门讹人。即便真相大白，两人依旧撒泼耍赖，扬言不拿到赔偿就赖着不走。陈瑶不再忍让，放出重磅消息，他早已告知所有合作方，项目必须由他本人跟进方可生效。如今赵磊的所有合作全部解约，还需赔付800万违约金。接连收到解约通知的赵磊彻底慌神，连忙低头认错，恳求陈瑶撤回追责，甚至提出分他一半公司。陈瑶冷眼回击，所有资源和成果都是他拼死打拼而来，对方空壳坐享其成，背信弃义，落败纯属咎由自取。罗振华目睹全程，心生怜惜，当即下令彻底切断赵磊所有合作资源，足额追缴全部违约金。同时告知赵磊，其公司办公场地隶属罗氏集团，因其人品败坏，恶意纠缠他人，即刻终止租赁，限时清空物品，补其拖欠房租。多重打击让赵磊彻底一无所有，两人互相指责推诿，为自己的贪婪和背叛付出了惨痛代价。风波平息后，医生再次为浩浩检查，确诊自闭症大幅好转，性格愈发开朗，语言和社交能力持续恢复，后续可以正常入学。照料浩浩3年的医护人员感慨，陈瑶的照料效果远超专业心理医生，堪称医学奇迹。
看着彻底康复的浩浩，罗振华询问陈瑶的未来规划。陈瑶坦言自己学了7年设计，最大的梦想就是开一家属于自己的设计工作室，只是此前无暇追梦。罗振华当即提出全额投资，承担所有启动资金，凭借自己和孙总的行业资源为其铺路，两人利润对半分。奶奶全力支持孙女追梦，叮嘱罗振华多包容隐忍倔强的陈瑶，自己在乡下生活习惯，无需孙女牵挂。罗振华郑重许诺会好好守护陈瑶，浩浩也奶声奶气表示会和爸爸一起保护阿姨。温馨的氛围彻底治愈了陈瑶多年的委屈与孤独。创业初期，陈瑶坚持精打细算，务实创业，不愿依靠罗振华的特殊优待，主动筛选高性价比场地。面对罗氏旗下低价优质的 CBD 写字楼，他起初坚决拒绝，在罗振华说明是正规投资，租金记账后续还款后，才安心入住。入住后，陈瑶亲自规划布局，改造空间，专业的审美和利落的执行力令人折服。工作室顺利开业后，孙总第一时间上门祝贺，将价值千万的新楼盘整体设计项目全权交付给他，直言最认可他的专业能力与落地细节。陈瑶郑重承诺按期交付完美方案，后续凭借出色的设计成果，顺利拿下长期合作，20万项目尾款如期到账。这是他靠专业实力堂堂正正赚来的收入，让他倍感踏实安稳。事业蒸蒸日上之际，不甘落败的杨文静心生恶意，注册小号发布虚假言论，造谣陈瑶靠金主上位，私生活不端，同时购买水军大肆扩散，恶意抹黑陈瑶的名声与事业。这一次，陈瑶不再隐忍退让，他公开自己的全部过往、获奖证书与工作实际，坦然讲述自己捐髓救人、惨遭背叛、独自打拼的经历，澄清自己的所有成就皆是通宵熬夜，他是做事换来，从未依附任何人。完整的真相击碎所有谣言，网友纷纷为陈瑶抱不平，谴责造谣者的恶毒行径。罗振华快速安排团队查清造谣源头，锁定杨文静后，立刻下发律师函，报警立案，追责所有扩散谣言的账号与个人。经官方核查取证，杨文静恶意造谣，情节严重，造成恶劣社会影响，最终被判有期徒刑1年，同时赔付陈瑶全部名誉损失。谣言彻底平息，过往的阴霾尽数散去。历经磨难与逆袭，陈瑶彻底摆脱了不堪的过去，手握蒸蒸日上的事业，拥有真心守护自己的家人与伙伴，开启了全新的人生篇章。故事最后，浩浩亲手画出一座漂亮的城堡，满心欢喜地送给瑶瑶阿姨，用童真的画作诠释了长久的陪伴与温暖。